个火鸡面也太辣了吧！哦，哥哥，你快看，这是我刚买的火鸡面，你要吃吗？这个火鸡面是很辣的，我可不吃。很辣？那很辣是多辣呀？就是超级辣，吃了会喷火的那种。哥哥，你笑死我了！你当我是3岁小孩吗？我都5岁了，还吃了会喷火？你不听我的，等一下倒霉了，可别怪我。反正我饿了，我就要吃，我这就去泡一包。放这么多辣椒，真的不怕辣吗？我都要流口水啦！哇，好香啊！哥哥，你确定不吃吗？我确定，我不吃。哥哥，那你别流口水，我现在就吃给你看。哇！啊，妹妹，你没事吧？好了，这个火鸡面也太辣了吧！你怎么变成香肠嘴了？哎，小宝，你的嘴怎么了？妈妈，妹妹吃火鸡面变成香肠嘴了。小宝，火鸡面那么辣，你也敢吃啊？走走，妈妈把你放冰箱里解辣。走走，妈妈，不要，我不要吃冰箱，不要。我感觉我中毒了，肚子好疼。哥哥，你看，我用橡皮泥捏的包子。妹妹，你这算什么？你看，我用橡皮泥捏的奥特曼。你就知道欺负我。你看，我的包子能吃，你的奥特曼能吃吗？妹妹，你这个包子是橡皮泥做的，可千万不能吃。要你管，你就别多管闲事了，我偏吃给你看。妹妹，你真吃下去了？等一下会肚子疼的，我好害怕。我操！你看我这都吞下去了，不也没事吗？肚子也没疼啊。你看我都把它吃完了，不也没事吗？还活蹦乱跳的，嘿嘿呀！哥哥，我肚子疼，我肚子好疼啊！哥哥，妹妹，你没事吧？我要去告诉妈妈。妈妈不好了。怎么了，大宝？妹妹把橡皮泥捏的包子吞到肚子里面去了，我叫她不要吃，可她偏要吃。妈妈，你快去看看妹妹，她好像中毒了，她现在肚子好疼啊！橡皮泥怎么可以吃呢？这是会中毒的呀！哎呦我的妈！妈妈，我脸色发青。我感觉我中毒了，肚子好疼。小宝，你没事吧？屏幕前的朋友们，我跟你们讲，橡皮泥千万不能吃，不然就会跟小宝一样中毒了。你们快帮我叫120！别照我的眼睛！妹妹，你哪里来的激光笔呀？我从垃圾堆里面捡的呀，好好玩。我在电视上看过，拿激光笔照眼睛是很危险的。不就是一支激光笔吗？有什么危险的？你快丢掉吧，别玩这个东西，万一伤到眼睛了怎么办？胆小鬼，我才不怕嘞！你看好了，我自己照自己给你看。嘿嘿。妹妹，你没事吧？我的眼睛好疼啊！妈妈，不好了，你快出来！怎么了，大宝？妹妹玩激光笔，我叫她不要玩，可她偏要玩，还拿激光笔照眼睛，然后就成这样了。妈妈，我的这个眼睛已经看不见了，妈妈。你个小宝怎么那么调皮啊？你们要记住，激光笔千万不能往眼睛里照，不然会造成视网膜损伤，如果严重的话还会造成失明。走，屏幕前的朋友们，带我跟小宝一起去医院。
哥哥，你看这里好多冰块。哦，妹妹，这是冰霜结成的冰块，不能吃。可是这些冰块都很干净啊，有什么不能吃的？上面有很多细菌，细菌用眼睛看是看不见的。你别骗我了，我就要吃。啊！你怎么不听呢？吃了会肚子疼的。胆小鬼，我才不怕呢。妹妹，你别吃了，真的不能吃啊！你看，我都吃完了，不也没事吗？喜羊羊大战奥特曼，biu biu 哥哥，我肚子好疼啊！妹妹，你等着，我去叫妈妈。妈妈，你快出来！怎么了，大宝？妹妹吃了冰箱里面的冰块，我叫她不要吃，可她偏要吃，她现在肚子疼啊！妈妈，我的肚子好疼啊！我说你这个小宝怎么那么不听话呢？你们一定要记住，冰箱里面的冰块有很多细菌的，是不能吃，吃了呀会肚子疼，不然就会跟小宝一样。让你玩我的奥特曼，看我怎么收拾你！哇，我现在就拿给哥哥吃。哥哥，你看，你不是想吃辣条吗？那我把我的辣条给你吃。妹妹，妈妈说了要少吃点辣条，我现在不喜欢吃辣条了。我好心给你吃，你不吃我就生气了。哼！好吧，那你就先放着，我待会儿再吃。这样才对嘛，那我放这里。喜欢吃烤鸡了，妈妈。来，妈妈，给你吃辣条吧。大宝，我正好有点饿了。呸！哎呀，大宝，这是什么呀？妈妈，你怎么了？大宝，你为什么用卫生纸做假辣条给我吃啊？不是我，这个辣条是刚刚妹妹给我的。不是我一直在这里看书呢，是哥哥故意给你吃的。哎，屏幕前的朋友们，你们说这到底是谁干的呀？我的头发，我是个女孩子，我不要变光头。妹妹，吃过的泡泡糖，你居然拿来玩？是啊，好好玩，可以当做橡皮泥玩。哎呀，脏兮兮的，你一点都不讲卫生。可是这个真的很好玩。来，给你玩会儿吧。我才不要和你玩呢！你快走开，脏死了。你不和我玩，那我自己玩。哼。哥哥，你看我这个发箍好看吗？不能放头上，会把头发粘住的。你就别笑话我了，怎么可能取不下来？真的粘住了呀，取不下来怎么办？怎么了？妈妈，妹妹把吃过的泡泡糖拿来玩，现在把头发给粘住了。妈妈，我口香糖取不下来了，你快帮我取下来。哎呀，小宝，你先别着急，妈妈上网给你查一下口香糖粘头发了怎么弄下来。妈妈，你想到办法了吗？哎呀，我查了，没有好办法，这只能把你的头发给剪掉喽。Hello and away。A B C， 哥哥，阿豪你答对了，来，你选一杯吧。你谢谢妹妹，可是我现在不想喝。我好心给你喝，你不想喝就算了，我自己喝。
飞枪到这儿，我可来。妹妹，你等一下。怎么？你又想喝了？我刚刚给你喝，你不要喝，我才不给你喝。不是的，我在电视上看过，牛奶和可乐不能一起喝，不然会肚子疼。为什么呀？我做个实验给你看。如果把牛奶和可乐混合在一起，会形成碳酸钙，喝下去不容易消化，会拉肚子的。哦，你就是吓唬我，你就是不想让我喝。那你喝吧，喝了呀，你会后悔的。我先喝的牛奶，再喝可乐的话，也不算一起喝啊。嘿嘿，我真聪明。你真聪明。哎，怎么样？我牛奶也喝了，可乐也喝了，这不也没事吗？肚子也没疼啊。嘿嘿。妹妹，你没事吧？大宝，这小宝怎么了？妈妈，妹妹把牛奶和可乐一起喝了，我叫她不要喝，可她偏不听我的，现在肚子疼了。妈妈，我肚子……我说小宝，你怎么老是那么调皮？现在好了吧？妈妈，我知道了，我下次再也不敢了。不行，我要去上厕所。一个姑娘，她有一些任性。有一个姑娘，她有一些任性，还有一些嚣张。那姑娘长什么样啊？她是谁家美小谁，身强赛过李逵，某君哥，我想亲爱人。哥哥，人家想去岸上嘛。岸上？你去岸上干啥呀？岸上的东西好好吃啊！你是不是吃岸上东西了？可是岸上的东西好好吃啊！你是不是吃岸上的东西了？吐出来！你这才100年修行，你说你要上岸，再遇见个法海怎么办？这臭不要脸的啊！岸上东西就那么好吃吗？万要是碰见法海啥的，被压在那峰塔下面，你还能回得来吗？回不来还好，这样我可以找一个新的丑人鱼。嗨，你好，我是小猪佩奇。嗨，你好，我是艾莎公主。啊，爷爷，我们这就来救你。佩奇，你是来救爷爷的吗？啊，不是的，爷爷是叫我来吃烤乳猪的。要打扮得漂漂亮亮的。随你好了。佩奇，听说爷爷被妖怪抓走了，我们去救爷爷吧。啊，随便你好了，反正我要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出发吧。我知道他在哪里。啊，我知道爷爷在哪里。那我们去救爷爷吧。你拿什么去救他呀？不像我，可以给妖精当烤乳猪吃。你有什么本事啊？我会魔法呀。哇，你好厉害啊！那你施展一个魔法给我看看。看我巴拉巴拉小魔仙艾莎公主魔法。哇，好厉害哦！哇，好棒的魔法啊！我的肚子我的肚子死鬼！ Swagger down the street with your red lips and funky beat. You better hold your head up to the sky. I'm gonna roll with you till the day I die. Swing those hips around, can't stop, roll that down, my ladies, short, tall, thin, or
One by one, billion by billion, and holding up half the sky. Raise your hand if you're ready and willing. If you know it's time. Time for a good time. Time for a good time. Time for a good time. Whether you're ready or not, time for a break free of history. This train is racing straight ahead. No man can do like I can. I'm the queen of the land. Haters gonna hate. Don't be sorry now. Shoot me down, but I'll rise again. I'm laying down the law, and you've been served. One by one, billion by billion, and holding up half the sky. Raise your hand. 老婆，老婆，老婆。屏幕前的小朋友们，大家好！有谁知道这个是什么吗我知道，这个不就是西瓜吗 ？A. 西瓜 B. 马桶 C. 电饭煲。A， 我选 A。有电话进来了。喂，小朋友，你好，请说出你的答案。我选 C， 电饭煲。这小朋友怎么那么笨？这明明就是西瓜，他没吃过西瓜吗？爸爸妈妈在不在？我要问他们借一下手机，我要打过去，这就是西瓜，急死我了！好了，小朋友们，我给你们一点提示吧，这答案不是 B， 也不是 C。现在知道答案的小朋友赶快去评论区告诉我吧。这电话怎么打不通啊？哦，刚刚主持人说了要去评论区里回复。有没有跟我一样聪明的小朋友啊？答案是 A， 走，我们大家一起去评论区回复。有人偷了我3块水果蛋挞！是谁偷吃了我的屎啊？你偷了我的蛋挞？是你偷吃了我的屎！我实在饿极了，我本来不想我实在饿极了，本来不想砍了他的头。我还有未成年的孩子。不是，我还有未成年的孩子和老婆。把他的孩子们都抓来，我喜欢红烧全鸡，更喜欢烤蝌蚪。你们给我记住了，砍了他的头之后，把他的孩子给我抓过来。我喜欢喝蛋花汤，把他的孩子做成蛋花汤，蛋花汤有屎味。请问你买火柴吗？叔叔，请问你要火柴吗？这么大的火柴？不，我不需要。不，我不需要。你要不来一根吧，我给你抽一根啊！不，小姑娘千万别抽，我不要，我走了。哇！卖火柴的小女孩，轻轻划一根火柴，闪耀着温暖的光。我希望可以吃到美味的食物。烛光闪耀，美好愿望实现，美味的食物送给你，送给你。佩奇和乔治在花园里玩，我们出发去玩喽！丢给我吧，乔治！你的球扔得太用力了，乔治。快丢给我吧，乔治！那我丢过来了，佩奇。你的球丢得太用力了，
乔治。按照规则来说，我赢了。现在轮到我了。按照规则来说，我赢了哟。乔治，现在该轮到我了哟。你刚刚扔得太用力了。你看看我这是什么？接话发。哪里？乔治，我要来了哟！嗨！我晕了！我的天，这什么东西啊？我这么大个，哎，起来了，起来了！不跟你们玩了，去走了！哎呦，起来了！哎呀！大家快看，我用橡皮泥捏的包子。橡皮泥不能吃。快用海姆立刻法抢救！我感觉还是吞下了一块橡皮，你在我脸上射8圈，我会不会中毒了呀？橡皮泥不会被人体吸收，但还是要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通便的药物，将橡皮泥从体内早日排出。我已经尽力的服用了很多通便的巴豆啊，可就是排不出来粑粑。屏幕前在看我的人知道120的电话是多少吗？我肚子疼，快帮我叫120，我要